你这是多长时间没喝了？哎，我这就是两三年没喝了，喝不上。两三年没喝羊汤了？哎，喝不上。出来在一环一六十，我六十多口子人。啊，加上二十多口人。哎，净是。大爷多大年纪了？八十一。八十一了。嗯。哎呦，多长时间没喝羊汤了？两年了。两年了。嗯。大姨来了啊，打锅了。冬天现宰的羊血啊，叔，现在生羊肉多少钱了？四十五，四十五了。嗯，这是羊蛋。这是羊蛋，羊蛋还没放羊腰子，羊蛋。这个放里面。这样放这里边煮。对。为啥这样煮呢？这样煮了好捞啊。啊，你要不捞，这就掉里去就捞不上来了。这洞太小了。对。啊，这样好找。嗯，对，这不是羊蛋吗？你看，这个没往下嘎。还是大姨聪明，这样简单省事啊。哎，这样省事。现在猪肉多少钱一斤了？猪肉十三。你这熟羊多少钱一斤？熟羊肉八十。八十。全羊呢？全羊七十。全羊七十，哎，这个价格还挺实惠的啊。嗯。还不得熟，还烫熟了。不熟又回锅，再煮一煮。熟再煮。啊，这也是打包的。这是撇出来的油，油长多了。哦。这个油还能用吗？哎，人有买的。这还有买的？嗯。这买了怎么吃啊？他白老太你吃不着，我说炒菜吃啊。今天早上开这个羊汤摊啊，什么情况？这边围了一群人，这啥情况？里三层外三层的，啥情况？让我找个地方我坐一下。大姨，这是要了多少碗？这是要了二十碗，这才十碗的。啊，还差十碗。哎，对吧？每碗都是二十的。十五的，十五的，这羊汤摊啊，现场非常的火爆啊，人挤人啊。三十块。给交不行。这一坐地方坐下，坐下。啊，在这转完行。转完。这一下要了四十份啊，大爷高兴吧？高兴高兴。这不是你等的？弄完了，弄完了，有的剩啊。好好好好，大娘在这等着，不然就没了。哪有碗啊？啊！你一等哈。这个了，少了也不能少多了。那你不买，大吉先高兴吧。大多大年纪了？七十五了，七十五了。你光吃羊汤不吃饼啊？啊，吃不吃饼？不吃。你吃饼，我给你买去。吃饼吧，吃饼我给你买去。你光这吃这也吃不饱。行行啊，在这等着啊。哥，这个饼多少钱一斤？三块钱一斤。买五块钱这个，五块钱这，这是马蹄烧饼。对。啊，一样五块钱的。再来点整十块钱的，都一样的价。一样的。啊。四块钟吗？四块钱。
行行行，来大拿，走，那个大哥你也吃吧，拿来了吧，吃吃吃吃。大哥，这个饼怎么样？挺挺啊，挺好的。大爷能咬动吗？咬动了。大爷好吃吧？好吃，好吃。你是几年没吃这羊汤了？两年了，两年了，两年了。我不来干接，一般都喝不起。啊，喝不起啊？你怎么没喝？一碗这四五六块钱，老百姓上哪都想喝。你喝不喝？我请你吃。哎，老板，现在整着了。整来了。行行，你要没有不够，我请你。嗯。啊，你们本地还吃醋啊？嗯。哎呀哈。对。放那么多不酸呀？不酸。你们吃酸的点。啊。吃醋好啊。嗯。吃醋好，又味又好。是。大好吃吧？好吃。你是多长时间没吃了？一年多没吃喝羊汤了。一年多没吃了。啊，这羊汤很好喝。香哈？哎，香。多长时间没喝羊汤了？两年了。两年了。嗯。哎呀，多大年纪了？我92了。92了。哦。嗯、没饭去了，想高点的还不高点的。大爷多长时间没喝羊汤了？我反正你不该喝它，老不喝也不喝。老不喝，出来这一碗一二十，我二十多口子人，啊，加了二十多口人，哎，净是，你那出来花一二十块钱喝这碗羊汤吗？我在家，你这是多长时间没喝了？哎，我这是二三年没喝了，喝不上，两三年没喝羊汤了，哎，喝不上，不舍得喝啊，嗯，我这拿十罐，是，二十多口子，二十多口子人，你看老的老小的小的，你怎么吃喝？大爷多大年纪了？81。81了，嗯，哎呀，77了，啊，够了吧？嗯，够了，行了。